大家好，爱黑地球好，我是李秋霞。我从小呢就非常的喜欢我们客家的传统的歌曲。我记得那时候小的时候，因为家里呢没有电视，只有收音机，所以我是怎么样来接触客家的传统呢？因为我是听收音机里面那时候有个歌仔戏，台中法国剧团、大中华歌剧团。那时候小小的一个收音机里面，我小小的时候想说，那收音机里面怎么会这么多人在里面唱歌啊？我常常会很好奇，想把它拆下来看看里面到底是怎样。后来呢，因为我爸爸他会拉胡琴，我叔叔他们会打鼓，然后呢，闲暇之余呢，就会在个台舞堂在那边拉胡琴唱歌。那个时候呢，我又一直在奇怪。我会跟这个歌好听，所以因为我从收音机里面学来的，我嘴巴就跟着动。那我爸爸看到，我这个小女儿好像会唱歌了，就把我叫到很多台舞堂里，然后叫我说跟着唱。那我就跟着那个胡琴那乐器跟着唱。唱了以后，我爸爸说，这个嘛，我要会唱国外呢，所以呢就带我到处去南征北讨比赛，拿到很多的冠军。从此我就踏入歌唱界的行列了。今天的主题呢，要教我们的传统客家小调库里鸟。今天呢个主题呢就客家传统小调。我们今天要介绍的传统小调呢，因为我们客家歌除了三大调老三歌、三歌子、平板以外，还有九腔18调。那九腔18调呢，九腔呢18调下统称为小调。那九腔以前都讲说广东、广西、广南冲口、牛皮、西烟、会六逢那个美烟这九腔。那18调呢？其实讲说18调，其实现在不止18调了，有很多我们作词作曲的，他们自己都会陆续的写了一些非常好听的客家歌。小武，你说是吗？没错。讲到以前其实我听说过，他们说九腔其实不止九腔。对。因为像现在我们台湾可能听到什么饶平、大安什么四线海陆那些太多了，那后来还有统称什么四海大平安，西会太平是，西会太平就是西烟，对，会六，太埔，饶平，小安，这个四海大平安，就会按眼来对吗？可能很多人都不晓得，那我们就稍微的解释一下。我相信其实有很多我们的观众朋友也非常的了解我们客家的文化，我们只是稍微的在这边介绍一下而已了那今天呢，我们的主题就是要介绍我们今天要跟大家的分享的客家小调库里鸟、库里娘。那什么叫库里娘呢？这个就这个描写以前一位薛广先生，其实只有2个版本。我今天说一个版本，待会另外版本小虎你来说我现在说的这个版本呢，就是有一位叫薛广的先生，这个薛广的先生他有娶了3个老婆。那有一天呢，这个薛广先生出外营生那个出外去工作以后，然后这个大娘二娘就想说老公不在，就想脚底抹油要出去结果呢，他们有生了一个孩子，这个孩子呢自己都不养，丢给三娘在养。尤其外面又假传了一个消息说她老公薛广走掉，那大老婆二老婆更不用说了，酸了就走掉了。那孩子丢给谁？丢给老三，那三娘立三娘的都，那三娘都非常的辛苦嘛，家庭非常的贫苦，又没有老公在赚钱，她自己就什么织布，每天工作然后到田里去工作，然后就要抚养小孩。但是她因为抚养小孩的那个什么，是非常辛苦的坚持，而且非常的严格。那有一天那小孩子不听话，就顶嘴他说：“你又不是我妈妈，你又没奶妹结果呢，李三娘就哭了。他就很生气呢，就把那个织布机把它弄坏了。后来那个小孩子呢，在半愣之间看到那个肉烟拱长工肉烟拱就是以前的长工，家里有养长工，就去跟那小孩子讲说：“你今天必须跟你妈妈道歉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李三娘你妈妈不是你亲生妈妈，
你大娘、二娘就是因为这样子家里苦而溜出去了。所以今天呢，你的妈妈三娘非常辛苦的教养你，你呢必须跪下去跟你妈妈道歉。所以三勇高志故事就是这样来的啊！刚刚也介绍这么多，我们苦力娘，待会我们就教着大家唱苦力娘哦。你安尼进入到主题，就按叫来教过的咧，叫要教嘛该讲的。酷玲勇。酷玲勇刚刚有讲过咧，酷玲勇就会三勇高志嘅故事咯。你眼睛介绍过咧，你也是进入到进入去教过的行，好嘛？你你也睇下咯，听你眼，好，你养狗子好嘛？大家听好了哟。头讲角落，頭講角落。頭冇音條，頭發音我標準嘅，唱歌嘅你老師發音非常重要啊。頭講角落，頭講角落，掃掃來攔路大咧，掃掃來攔路大咧，酷拿黑幕，酷拿黑幕，酷拿。吹歌啊，也有一点苦情啊，对嘛？做唔得，从那个歌就用那个表情去诠释，好记嘞。来，你啊，小五能念吗？你讲捧骨，你讲不哭，不哭系咪？把那个不起来哈，你讲不哭，你講不哭，雙眼龍ey雙眼龍ey你哈，你新中级白是讲爱饭爱米哈，但是没有去讲系嘛？小时候你就会讲所以你这哈，这诗哈，你也不要有争议，因为大家所猜两法无通咯。不过这两份也是讲双龙ey呀，双眼龙ey雙眼龍ey你酷是呢，要注意动词名詞不一樣。你當酷，所以那個你係乜嘅？屬於動詞，好，行酷，東西很苦，你有冇念法？酷，所以那個叫名詞，冇講咯。所以你不念酷啊，李牛，酷啊，李牛，好，你從頭嚟念，頭講角落，掃掃來攔路大咧，酷拿黑幕，酷拿，你講不過，雙眼龍ey酷拿李牛，好記得，你要叫莽的，要莽是，你客家是親手用，是嘛？是還沒有，還莽的。就是还没有的意思，忙的做嘛干？我龙鸡这个地方，这个鸡字呢，你西人讲念鸡字，去到我们讲解，手名系，因为佢系那个母语老師叫做解，係冇？唔過佢咪講西人，所以你有冇念雞字？忙的，我龍雞回故鄉啊，就是很。等不到她老公什么时候回来的意思，这样了解吗？了解意思吗？知道啊？知道。得唔得好，這個是頭講，係冇？好了，我們再念一次來。頭講角落，掃掃攔路大咧，酷拿黑幕，酷拿，你講不過，雙眼龍ey酷啊李牛，忙的，我龍雞回故鄉啊！這是頭講，頭講呢就是一根的意思，一斤，那我們就三更半夜，三更半夜，那頭講就是第一斤，來，你講嘛？你頭講到你講說完了，我們講第幾講？
三港，来，三港，这个三嘴巴是闭口音，注意哈，三港，来，三港，三港要做乜嘅？细米，细米落个锅嘅里面煮，系嘛？有煮过饭嘛？有，这个都是酷领养的代表啊。三港细米落个丝啊，我煮咧，来。三港细米，螺丝啊，我煮嘞。这样，那这个雷啊，这个雷就是虚字音啊，虚字音。但是我们歌曲里面没有这些虚字音，你唱歌就不好听啊。就像你三国片版本一样嘛啊，通通啊。来，这个一样是酷拿黑毛，酷拿黑毛，酷拿。酷拿，看马上要使来，酷拿，来，酷拿。西港我做乜嘅？翻装到嗰啲乜嘢？啦啊！以前煮饭都是台锅啊，然后用那个小柴嘅，系嘛？这样。好，嚟做错。西港料饭，西港料饭，番丝啊蒸粽。番丝啊蒸粽。以前有没有煮饭？是不是那个木桶有没有？那种的饭煮出来是不是很好吃？有吃过吗？对不对？你啊，饭都是用电锅的，对不对？哈，那以前就是用的木桶吃过。那这种的真的是有木桶香味，对吗？所以好，西港料饭番丝啊蒸粽。西港料饭番丝啊蒸粽。酷啊里牛，酷啊里牛，劲啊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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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郎嘅劲通畅啊！我郎嘅劲通畅啊！好，来，唱三港，咱是一备来。三港细米，螺丝啊我煮嘞，酷拿黑毛，酷拿，西港料饭，番丝啊蒸粽，酷拿里牛，劲拿笑，这两个虚字音，劲拿笑，预备来。劲拿笑，劲拿笑，劲拿笑，我郎嘅劲通畅哦，来，我郎嘅劲通畅哦。好，你係做酷領藥，你係 T 團，天天團，誒，沙下來愛建議 T 10湯嚟哦。幾好？加起你講話1、2、3、4，你要再講。天港咯，天六港咯，係嘛？嗬，好，天港係嘛？你要寬欄，5港寬欄，欄咧點啊？籃子，哦，魚啊，採茶咧，採茶採過嗎？冇，我同你按後面。好，5港寬欄5港寬欄，魚啊，採茶咧，魚啊，採茶咧。酷拿黑毛，酷拿黑毛，酷拿，酷拿。哦，按菜茶，我去做上当嘛，你看到吗？老虎，看见老虎菜呀，严重诶，来看见老虎，看见老虎，来看是看，唔係看見老虎，來。看见老虎，念是猜哦，冇念摘，那个再见是摘根啊，在哪里念猜？猜呀，眼足，猜呀眼足，酷啊里牛，酷啊里牛，忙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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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郎嘅回故鄉啊！我郎嘅回故鄉啊！好，给他5港哈，这意思就是说，他提着篮子要去采茶，啊，去茶来啊，非常辛苦啊哈。然后看见老虎在哪里？
在茶园中啊，吓死我嘞哦！库拉离鸟啊，他赶快，这个时候他心里会想什么？如果她老公呢在现场是多好，最起码老公会帮她挡，搞不好这老虎比她老公还小，是不是？哎呦，吓一下就吓走了啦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赶快呢，嘛对，好了，你注意哦，要提示团来，老虎唔食，老虎唔食，唔食就是不吃的意思啊。老虎唔食，古啊很肉嘞，古啊很肉嘞，古啊就是他看到他这个富人家很可怜、很孤独又家里很贫苦。你看这老虎也是有良心的给老虎唔食古啊很肉嘞，来，老虎唔食古啊很肉嘞，还是一样，库拿黑毛这个每一段都会有这个库拿黑毛，库拿黑毛，库拿。福利唔大，福利唔大。好，那个狐狸也是一样。鸭斯啊，体给他不打，那晚上在叫那个鸡。鸭斯啊，体给。鸭斯啊，体给。库啊，离鸟。库啊，离鸟。紧拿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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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lòng cái kinh thông床哦，我lòng cái kinh通床哦。好嘞，睇下填的，来，小五填的，睇下念下来。好，讲观览，预备起。讲观览。去呀，菜茶嘞。去呀，菜茶嘞。库拿黑毛，来。库拿黑毛。库拿来，库拿看见老虎，你们没有那个表情，库拿，库拿，那个表情要有出来啊！再一把，库拿，来，库拿，看见老虎，看见老虎，猜呀眼中，猜呀眼中。库啊离鸟，库啊离鸟，忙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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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老嘅回故鄉啊，我老嘅回故鄉啊。提示講咯，嚟，老虎唔識，老虎唔識，古啊寒肉咧，古啊寒肉咧，好，再一半哈。古啊寒肉嘞，古啊寒肉嘞，酷啊黑毛，库拿黑毛，酷拿福利唔大，福利唔大，鸭斯啊体给，鸭斯啊体给，酷啊离鸟，库啊离鸟，紧拿笑，紧拿笑，紧拿笑，我老嘅健康蟲哦，我老嘅健康蟲哦。哦，看到俩老虎哦，迄實在哦，留一下，心肝清紅，唔會失啊。你啊啦，你啊叫咩？第三堂，第四堂。係。你啊開始進入啦，今日正經要搞大家裝哦。你啊是哪個股票？庫里鳥。庫里鳥加有介紹過佢個故事有蠻來咧。今日我提給到什麼？我的助教。我的干兒子現在非常的傑出樣樣精通，叫趙德武。今天呢，請他來幫我們伴奏。那我跟大家一句一句的教，你們跟着我學，好不好？好。跳江割禾來，跳江割禾來，跳江割禾，好不好？再來。跳江割禾，嗦嗦來南路大嘞，來嗦嗦來南路大嘞，來
唱个苗情，都是功劳啊！哈，古那嘿莫，古那转就能准备讲一遍来，古那嘿莫，古那，注意了，后背，古那。三纲跟四纲的用位一样哈。三纲四密来，三纲四密，三纲四密，三纲四密，老师啊望出来，来，老师啊望出来，老师啊望出来，三纲四
好，有印象，那我们就请你们来示范，好不好？好。对自己要有信心哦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来唱这首歌曲《库里鸟》。刚有谈到你高窗暗度哦，旁边的田的窗哦，库里鸟，你看呢就框框给会审过喽。现在就我们来请我们今天所有的学员。陈思佳、陈美英、陈秋梅、林妍、赵德武、曾松新、戴福玉几个位学员呢，跟大家一起来唱《库里鸟》。有感动我。
诗好演诗范演唱，相信大家对这首歌曲有绝对有听开开金香，这首歌曲在妙路站青少年要唱哦，希望今日这首歌曲能够和大家来共同的分享好，来福运我们几位跟大家来分享今天真正的好听的歌曲，希望大家记得哦，上网去看 YouTube， 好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客家文化，这么一汉子生。